有人说，年少时代的心情会在现实中消解。在这样的现实里，我选择去抗争，去捕捉浮光掠影的美。我相信，只要能看到未来，就不会丧失激情。就像成长的每一刻，成长是渴望，是拘束，也是义无反顾的离开。This is a place where I don't feel alone. 这个世界每天都在变，我走过很多路，见过很多人，走在时间的废墟中，一次次的青春记忆都在提醒我，激情在，美丽就是永恒。于是我抛下重负，向前走，走出无趣的常态，走出波澜不惊，走向年轻，走向自由。每个人都会长大，长大意味着落定，意味着坚定的未来，意味着从此选择自己的生活。这个时代属于年轻，时光的尘烟里，燕京啤酒